是法律常威门拉杜威。Hello， 大家好，我是谭彦福 Tony Damsier。今天非常开心，而且非常的荣幸，对，特别邀请到的来宾呢是我的。我的同班同学呢，对我来说是一个大咖的来宾。大咖的来宾，好，那我们先欢迎一下我们的何景荣何教授。Hello， 是阿玛西亚马斯东尼，早 MV， 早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逢甲大学的何景荣教授。嗯，那刚刚已经他自我介绍了，对，还是用三种语言，用三种语言，中文、印尼文跟越南文。那其实何景荣教授在台湾的名气非常的有名，不敢当的。如果是像我们新住民，一定会认识何景荣教授。是的。然后何景荣教授的妈妈是印尼人。印尼人。对，所以何景荣教授是新二代。新二代，他也曾经就是到了美国念了博士班之后呢，也曾经来到印尼，在印度尼西亚。国立大学念了印尼文，然后呢念了长达两年，然后呢听说呢他也不只是念了印尼文，还跑去了越南。 对，越南的太原师范大学学越文。了不起了不起。那你在台湾长大，然后呢曾经在国外留学，然后呢到了两个不同的国家，东南亚的国家哈，那您拿来做分别的话呢，你觉得说哪一个地方对你来讲说他的言论自由是比较好的，或者是说比较高的？我觉得就这几个国家来讲的话，我还是觉得在台湾比较开心，因为我也是一个会批评人的一个人啊，有时候会批评，但是我觉得台湾的尺度算是 OK 的。你只要记得不要去攻击别人的家庭，然后攻击别人名誉，然后任何对政府的批评要有真凭实据，基本上就很安全了哦。那我相比起来，我觉得在印尼跟越南基本上也还算 OK。印尼就不要批评宗教嘛。那因为我觉得哦，我反而觉得这个是一个蛮好的事情，因为在台湾哦，很多的一些朋友们会因为宗教或政治的立场去批评特定的宗教团体。那譬如说，我们前阵子可能从两年前哦，台湾在同婚哦，同性婚姻合法化之后。有很多的台湾乡亲去批评，譬如说基督教会，譬如说佛教组织哦。那我基本的立场，我觉得其实没有必要哦。虽然我自己也是一个基督徒，那我本身哦，我还是很尊重不同的性向、不同的立场的朋友。可是我觉得台湾有一些朋友这样做哦，他们会因为某一些基督教的团体，他对同婚的立场跟他不一样，然后去骂那个宗教团体，去骂哦那个教会的教友，甚至去批评哦神啊佛啊上帝，我觉得没有必要哦。这个人间的事我们人间自己解决，是啊，对，你不满意的话可以发表你的意见，但是不要去批评到神，因为不是神的错嘛哦。所以我觉得印尼对于宗教哦，印尼几乎是100%的言论自由，跟台湾一样，其实宗教不能批评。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好事啊。那我在越南的情况，我看到的是，其实政府也的确哦会呼应政治上面还有政策上面需要去进步的地方。那民众呢，跟政府在关键时刻哦，也可以一起用公众的媒体帮助大家，让社会变得更好。我举个例子，越南两年前有一首歌很红嘛，叫做《Gain》，对不对？嫉妒。糟糕，我唱歌很难听，对不起，这段把它卡掉，开玩笑的哦。结果今年哦，因为我们要应付这个新冠病毒武汉肺炎，那越南的卫生部哦，应该是保公堤吧，保公堤就用这个音乐改编哦，跟网友越南网友合力改编了一个哦这个歌，叫做跟 Go V， 对 ，Gen Go V， 然后 Gen Go V 里面有我名字，真的吗？你是在对 MV， 对，那个 V， 所以我每次看到蔷薇就想到病毒，不是，蔷薇绝对不是病毒，是的，它不是新冠病毒，你比病毒漂亮。我的名字的确是非常独特的，对，独特的，对，讲得好，对，所以我们看到像越南啊，越南的乡民、网民跟越南政府合作推这个防疫歌哦。这歌又好听，然后它动画做得也很好哦，所以我觉得我看到越南的朋友们可以用
网络媒体，然后跟政府跟民间一起合作防疫，我觉得这也是很厉害的地方。哎，这反而这部分可能还比我们台湾好一点哦，因为我们使用网络媒体其实非常的自由，但是其实每一个人民都已经对言论自由的一些尺度或者是一些限制，我们大概都知道，然后我们都是不会去触碰到那一块，所以其实不管是你用社群网站去对政府的政策某个政策表达你的意见，其实我们用的言语也是比较严谨一点。对对，而且有越南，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是，平常大家可以跟政府有不同意见，可以吵架，可是对了到了全国一致关键的时刻，越南人民那个爱国心真的很可爱。譬如说两年前足球赛的时候全越南的国民这个时候就没有分政府跟人民了大家一起用网络的力量、言论的力量帮越南的足球队加油。然后这次防疫的时候也看得出来啦这个民众之间的大家团结一心，这些都是好事啦。对啊，对对。在每个国家呢，可能就是政府跟媒体会有一些很独特的关系。比如说像在印尼本身，它也有印尼国家广播电台，有印尼电视台，还有所谓的印尼的中央社。那台湾本身也是有所谓的台湾的中央社，然后呢有中央广播电台。那这样子的一个转型，从媒体、政府还有言论自由，然后呢它的影响到老百姓，你的看法如何？我觉得这个合理啦我们常常讲说媒体要中立客观，可是不能说你完全没有立场其实没有必要。因为就算是美国的很多不同媒体也会有各自比较偏共和党或者比较偏民主党的立场，你有立场没有关系，然后只要是真凭实据就 OK 嘛。政府不应该去干预媒体运作，不过政府在对外宣导国家的政策跟介绍自己国家的时候，的确要有这样的媒体机构越南我记得也有 Vietnam News 嘛对，因为说真的，台湾、越南、印尼都不是世界上超级大的国家，不是每个人都认识，所以第一个政府有这样的官方的新闻频道，然后跟外国播送介绍自己国家的新闻，这个很合理啊那至于其他的频道，电视频道、广播频道，那就是尽量让它多元。就像印尼的情况跟台湾的情况，台湾以前的譬如说华视是归军方嘛国防部，后来变成公广集团印尼以前有 TVRI， 对，原来只有一家电视台，可是现在呢有好几台对，可是因为 TVRI 自己做的也算不错民间的电视台跟他竞争，他还是可以生存。所以我觉得对于政府跟媒体的关系很明确，就是政府可以有自己的官方的广播频道、电视频道，不过他主要第一个他是对外宣导自己国家的政策，这个合理吗？对于国内的其他的电视台频道，政府应该做的事就是不要去干涉当然你违法我们现在台湾有 NCC 没有错，你违法然后你新闻造假可以罚款，是，但是你有立场那就没有关系。因为我说真的，我们台湾传统上会说，比如说比较偏蓝营的有中天频道比较偏绿营的有三立自由可是这没有关系各种的立场都可以，那只要你的新闻的内容是真的没有造假那政府不要去干涉这些没有造假，只要没有造假的新闻就 OK。 那政府有自己的频道，我觉得这也 OK， 但是政府自己的频道，比如说 Vietnam News， 比如说安塔拉，印尼的安塔拉社，台湾的中央社，那个频道拿我们纳税人的钱呢，可以有政策宣扬，但是尽量是集中对外，还有对我们台湾的少数族群，比如说原住民或新住民等等，我觉得这样子政府在媒体的尺度上才可以做一个很平衡的拿捏啦。非常感谢何教授来到了我们节目。其实何教授算是我们第一位的来宾真的吗？从外面对外面请进来的请进来的来宾，德里马卡斯，谢谢，我的荣幸。好，那我们的 ITVS 里呢，我们的影片呢就告一个段落呢，那不要忘记分享我们，留言写一下您对我们的这个节目的感想，而且也许你对我们的何教授有任何的问题，
麻烦你直接提供给我们，那我们一律会请何教授一一来解答。那我们 ITV 就到此结束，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感谢，感恩。大家团结一心，这些都是好事啦，对啊。对对。好，先卡，没有，先卡，先卡。我不断的，我觉得我被一直被干。他被蚊子叮，对，他额头是被咬的，对。